咪抛媚眼给瞎子看4部曲。1. 猫买回来一直想是为什么？饿了吗？2. 我的小猫最近总是走2步就摔倒了。快看，就是很突然的。3. 我家猫头好像很痒，是有虱子吗？吓得我一直躲。4. 猫买回来一直这样踩是为什么？甲沟炎嘛。但凡懂一点动物行为学的人都知道，这是猫对生活现状不满意的表现，是在表达它想离开你家来我家的意思。